这位同学没有写名字啊。这次跟随徐林长从庐江来的王春贵居士，因发嗔，这嗔恨导致地狱相现前，煞业债主上升，日夜严重咳嗽，渐渐腰驼背弯，已达3年。尤其是咳嗽，极严重的障碍着修行。请问老法师该怎么办？他的驼背好得了吗？这个事情在《感应录》里面呢，我们见得很多，有几十年驼背，天天念观世音菩萨了，得感应了，他就能够恢复正常。观音菩萨感应不可思议，只要用真诚心，所谓诚则灵心地不真诚呢，就不会有感应。真诚心求感应。那么这个咳嗽呢，这个3年时间不算长，但是也不短。一面要求医求医生，一面自己认真修行你这个双管齐下，标本兼治，我相信能够恢复。